小姐姐把自己的土拨鼠交给爷爷照顾，不料竟被爷爷养成了小土猪。小姐姐放假回来，差点没认出。谁家的枝头鸟儿成双对，蝴蝶翩翩飞，月色独饮浊酒，只剩一杯，有刺都不来回。我知道月色在皎洁，抹去眼眶那一滴泪，失去交叠怎么了解。